你是选做我角立桥的夫君啊，还是选跟李向夷做鬼啊？做鬼的是你。啊 狄盟主，你可真不会怜香惜玉啊！这脚大帮主都这么百般留你，你还这么刀剑相对啊？你还懂怜香惜玉呢？你去啊，我可不敢。是狄飞霜，是你自找的。 我当这碧茶之毒，当真奈何不了你，原来是只纸老虎。那你还不赶紧死，给我助助兴！怎么回事？四虎门杀上来了！ 不管大阵全开，他们是怎么进来的？根本就挡不住。下去吧。是。废物。你们大势已去。李莲花呢？李莲花在阴曹地府等你们。嗯 还想开机关？已经太晚了。这胖 李莲花，李莲花，大丸有毒，别沾！小立强，你的鱼龙牛马帮已经全军覆没，你的谋划已经落空了，收手吧！<laughs> 那我就崩塌了这座山，让所有人都给我陪葬。但李向夷，你今天必须死在我手里！ 李莲花，我知道了，都是因为你，李相宜，杀了你，杀了你！ 就再也没有人挑唆我跟他的关系了。你们先撤，这儿交给我。厌恶你，因你本性可憎，与他人无关。 好，既然我留不住你，那我们就一起死、啊。